没想到我哥们儿这么坑，西施还喝醉了。哎，行，别喝了，咱接上回家吧。对，那个仗我今晚了，不然你送西施回家，我有事先走了。不是你。那个，要不我送你回家？跟我走吧，我们去巴黎铁塔。昨天我送西施回家之后，今天他又约我吃饭了。哎，我想跟你说个事儿，就是你能不能别装傻了？我什么意思你还不明白吗？我明白，可是你爸他……只要你愿意，你觉得这些是问题吗？你先吃个这个，我去个洗手间，我走了，你别再难过，心里有话都不想再说，记得以后你要快乐。经过上次的事儿，我决定鼓起勇气跟西施表白，咱俩在一起吧。话都说这么利索了，我以为你会一直怂下去呢。不怂了。给你个机会，自己把握。One, two, three, 喜欢看你紧紧皱眉，叫我胆小无畏，你的表情太过于朋友的暧昧。